辽闯日本，深夜的西太平洋上空突然火药味弥漫。2025年12月，一场前所未见的中日军事对峙正在上演。中国海军航空母舰辽宁号率领编队，罕见地穿越第一岛链，直逼日本周边海域而来。日本自卫队紧急应对12架 F-2 战斗机满载48枚反舰飞弹呼啸升空，瞬间剑拔弩张的局势将亚太地区推向危险边缘。这场航母对决般的惊险戏码，到底是虚张声势的武装展示，还是大战前夜的序曲？今天就让我们抽丝剥茧，深入探讨辽宁号硬闯日本背后的台前幕后。12月6日傍晚，冲绳本岛东南方的天空下起了紧张的电波雨。日本航空自卫队2架 F-15J 战机正在公海上空执行监视任务，对象正是数日前穿越宫古海峡进入西太平洋的辽宁号航母编队。突然间，座舱警报刺耳鸣响，日机的雷达预警告诉飞行员，他们被锁定了。原来辽宁号上起飞的一架歼15舰载战斗机竟然接连2次以雷达瞄准日方战机。那一刻，日本飞行员脑中闪过的念头或许是，对方是不是要发射飞弹了？因为在空战规则中，战机遭火控雷达锁定，意味随时可能挨上一发飞弹。日方飞行员急忙改变航向、高度，设法摆脱锁定，一场惊险的空中对峙就此展开。这是前所未见的挑衅动作。日本防卫省在事发后立即对中方提出强烈抗议，指责解放军舰载机以危险方式雷达照射自卫队战机。东京方面怒不可遏，因为这举动与军事交战仅有一线之隔。如果对方的雷达真是火控模式，那就等同于随时可能发射飞弹，将双方拖入交火。日本前航空自卫队幕僚长杉山良行也罕见发声警告，战机雷达如果进入火控状态，等同于进攻意图明确，是极度危险的行为。他强调，过去从未听闻中国军机以火控雷达锁定自卫队，这次大陆的冒险举动足以让任何老练飞行员都心惊胆战。日本首相高市早苗随即对媒体表示，日本将冷静且坚定地应对。官房长官与防卫大臣小泉进次郎纷纷出面谴责中方挑衅，并要求立即停止此类危险行为。另一方面，中国方面对日本的指控予以驳斥，反咬一口称是日机闯入了中方演训区域，进行抵近侦察干扰。根据中国国防部发言人的说法，辽宁号航母编队早在演习前就通报了相关海空域范围，歼15战机是在例行训练中开启搜索雷达，这是各国军机的通常做法。中方强调，本次事件的根源是日本自卫队飞机不顾警告，多次逼近中国航母编队，才导致中方采取照射措施以确保安全。北京对东京的抗议一概驳回，并通过外交管道表达强烈不满。美国也随即卷入口水战。驻日美军高层罕见发声，称中国舰载机雷达锁定日机是罕见且危险的挑衅，强调美方对日本安全承诺坚若磐石。就在各方唇枪舌剑之际，辽宁号并未止步。据日方掌握的动态，12月7日整日，辽宁号在日本周边海域继续繁忙训练，单日舰载机起降架次高达50次以上。而且令日本更紧张的是，辽宁编队没有原路折返，反而沿着琉球群岛东侧一路向北航行，史无前例地在太平洋上平行日本列岛推进。中日双方围绕雷达照射的外交交锋愈演愈烈之时，辽宁号仿佛用实际行动在日本家门口进行示威。东京的安全神经被彻底挑动起来，日本国内舆论一片哗然，媒体连日头版报道渲染中方的挑衅升级。要知道，自二战以来，中日还从未出现过如此剑拔弩张的空中对峙场面。解放军战机直接将自卫队战机置于瞄准镜下，仿佛一场小小的闪失就可能酿成自卫队战机被击落的严重事件。这无疑是中日关系数十年来的最低点之一。日本民众和保守派政客本就对中国军力崛起忧心忡忡，如今更是群情激愤。一时间，日本社交媒体上出现了前所未见的强硬声调，不少人要求政府对中国采取更强烈的军事警戒行动。正是在这样山雨欲来的氛围中，日本决策层迅速筹划了一场以牙还牙的武力展示，以向国内外宣示
日本绝不会坐视中国军力在家门口耀武扬威。12月9日清晨，九州岛北部的筑城基地笼罩在紧张忙碌的气氛中。日出的微光中，2个航空团的地勤人员早已忙碌开来，一枚枚沉甸甸的飞弹正吊装到战机机翼下挂点。仔细一看，这些战机全是日本航空自卫队引以为豪的 F2 多用途战斗机，一种由三菱重工与美国洛马公司合作研制的战机，外形颇似 F16 却稍大更长，是专为海上打击优化的反舰利器。平日里 F2 战机很少大规模一起现身，但此刻停机坪上赫然排列着12架 F2。更惊人的是，每架战机的机腹和机翼下都挂满了武器，4枚粗大的反舰飞弹整齐就位，机翼尖端还各带着1枚短程格斗用的空对空飞弹。换句话说，这12架 F2 如今处于满挂实弹状态，光反舰飞弹总数就高达48枚。此等阵仗，别说在近年，就是在自卫队整个历史上也是极为少见的。清晨6时许，随着一阵阵引擎轰鸣，筑城基地的 F2 战机开始成队滑出跑道，1架、2架，每隔片刻便有下一架紧随升空。短时间内，12架战机分2波次，全部冲上云霄，引擎喷出的焰火照亮了晨曦。附近厅区的一些居民和军事迷目睹了这一幕，惊讶于如此大规模的战机出动，不少人拿出相机、手机拍下照片与影片。在网络时代，任何异动都无所遁形，这些影像很快出现在社交媒体上，引发强烈关注与疯传。日本网友们议论纷纷，从未见过 F2 满挂反舰飞弹集体出动，这绝非一般训练。更有热心者根据战机飞行方向推测，这些战机离开基地后并未朝着常规训练空域飞去，而是直奔琉球群岛以东的辽阔海域，那正是中国辽宁号航母活动的大致方向。结合3天前的雷达锁定事件，许多人瞬间明白了其中讯号。日本航空自卫队这是摆出一副反航母攻击架势，要对辽宁号进行模拟打击演练。果不其然，消息传开后，日本媒体迅速跟进报道，这天清晨的紧急升空行动就是针对正在日本东南方向公海训练的中国辽宁号航母编队所做出的武力示警。整整12架 F2 携带实弹，以3个4机编队的队形依次升空，直指太平洋深处的假想目标辽宁号，进行了一场模拟的饱和攻击演习。有人称这是一次实战版的武装游行，战机气势汹汹地飞向预定海域兜转一圈，然后未发一弹便调头返航，用行动向对手示威。这种高调的做法在日本近年的防务操作中极为罕见。一些日本网友甚至将此举与中方舰载机对日机的雷达照射事件相提并论，兴奋地表示这是自卫队对中国挑衅的强硬回应，营造一种战争状态氛围，好让对方知难而退。那么12架战机、48枚反舰飞弹真能对一支航母战斗群构成严重威胁吗？日本自卫队此刻展现出的反舰火力看起来相当惊人。假如真实战，48枚飞弹铺天盖地齐射而来，仿佛暴雨般照向目标航母，谁人能挡？然而，军事专家们几乎一致认为，仅凭这一波 F2 机群，想击沉辽宁号几乎是不可能的任务。我们不妨细细拆解其中缘由。首先， F2 战斗机本身的性能限制。F2 虽是日本90年代的得意之作，有平成零战之称，但其基础设计源自美国 F16，平均机龄已近30年，属于第3代战机水准，不具逆踪能力，机动性能也称不上顶尖。尤其这次每架 F2 都挂载4枚反舰飞弹和其他副油箱、短程飞弹，处于重载状态，机动性和航程都打了折扣。如此满载出击，在战时相当显眼，可谓大腹便便。在现代战场上，没有逆踪能力又满载武器的战机，远远就会被对手的雷达逮个正着，想偷偷逼近目标几乎不可能。再来看看他们携带的武器 ASM-2 型反舰飞弹，这是日本研制于上世纪90年代的空射反舰武器，最大射程约150公里，飞行速度为亚音速，约 0.9 马赫，技术水准大致相当于美军早期型鱼叉飞弹或中国的鹰击83
距离当今最新一代反舰飞弹已有不小差距。ASM-2 采用惯性导航加红外成像导引，后来增添了 GPS 校正，提高命中精度，但在速度和突防能力上已显老态。亚音速的弱点在于飞弹飞行时间较长，易被发现拦截，而且弹上电子对抗能力有限。在现代舰队严密的防空网面前，这种飞弹要穿透拦截并命中目标，难度极高。日本虽已开发新一代 ASM-3 超音速反舰飞弹，速度达3倍音速，突防力更强，但 ASM-3 目前尚在小量部署阶段，库存有限，因此当下 F-2 的主力反舰武器仍是老旧的 ASM-2。在这次演练中，自卫队显然是倾囊而出，把库存的 ASM-2 全挂上 F-2， 好营造最大声势。然而武器性能的劣势并不会因数量堆砌而消失。反观辽宁号航母编队，本身并非毫无防备的靶子。虽然辽宁号是中国第一艘航母，前身为苏联老瓦良格号，但经过改装与多年训练，它携带的舰载机群足以覆盖超过500公里的防空圈。辽宁号上部署的大型歼15战机，平时就在航母周边执行战斗、空中巡逻任务，一旦有敌机逼近，他们会率先拦截。而歼15所使用的远程空对空飞弹霹雳15、PL15 射程估计高达250到300公里，远远超过 ASM-2 区150公里的射程。换言之， F-2 机群还未飞到能发射反舰飞弹的位置，可能在离舰队200公里外就已经被解放军的歼15锁定并拦截。在航空优势上，日本 F-2 几乎没有讨到便宜的可能。正如中国网友戏称的，笨重又不隐身的 F-2 在 PL15 面前活像空中火鸡，意思是 F-2 就像感恩节的火鸡一样，等着被远射的飞弹猎杀。即便大难不死，有那么几架 F-2 侥幸冲破了歼体15的外层拦截线，等待他们的还有航母编队强大的舰载防空网。辽宁号战斗群通常由多艘舰艇护卫，这次也不例外。据日方侦查，至少有一艘055型万吨驱逐舰和一艘 52D 型驱逐舰伴随辽宁号。这两型中国驱逐舰都配备了先进的相控阵雷达和长程防空飞弹系统，其中055大型驱逐舰上装载的海红旗 9B 区域防空飞弹射程可达200公里以上， 52D 上的海红旗16中程防空飞弹也可涵盖数十公里范围。而在舰队内圈尚有近程防御的海红旗10飞弹和数门速射近防炮严阵以待。换句话说，要真正威胁到辽宁号 F-2， 必须在承受歼直15空中拦截，在突破层层舰载防空火网的情况下，成功发射飞弹并击中目标。然而，面对体系完备的现代舰队防空，48枚亚音速反舰飞弹的生存概率极低。敌方雷达自远距离就会发现这些来袭飞弹，防空飞弹和干扰措施可以一一拦杀绝大部分，假使有漏网之鱼接近航母，最后还有近防炮猛烈倾泻炮弹将其击落。可以说，单凭这12架 F-2， 即使真在战时发起自杀式齐射，也几乎不可能重创航母编队的核心。专家们评估， F-2 编队对辽宁舰队构成的实质威胁微乎其微。既然深知取胜无望，日本为何还要大张旗鼓地上演这场明知不可为而为之的戏码呢？其实答案不难理解，这是政治多于军事的行动。日本此举有多种用意，主要可以分为对内和对外两个层面。首先，对内示强，安抚民心。近期日本国内对中国军力的不安情绪迅速上升，自从高市早苗出任首相以来，他所代表的对华强硬派声音越发凸显。几个月来，中国航母编队频频进出西太平洋进行远洋训练，中俄军机也多次联合巡航日本周边空域，这些动作都让日本保守势力及普通民众产生危机感。高市政府面临着展示对华强硬的政治压力，需要向国民证明日本不会对中国的军事动作示弱。在这种背景下，通过一次高调的反航母演习，哪怕带有象征意义，也能起到一定的振奋和安抚作用，让国人看到自卫队并非只能被动监视，关键时刻也能亮出爪牙，这对稳定国内民心、强化政府执政正当性大有帮助。
事实上，这次 F2 挂弹升空的照片与消息有意透过军迷社群流出，随即日本媒体大篇幅报道分析，某种程度上，官方默许甚至有意引导了这种资讯扩散，目的就是让全民一同感受这股强硬姿态。可以说，这场演练本身就是一场对国内观众精心安排的秀肌肉表演。其次，对外给盟友看，表决心。日本的安保体系深度绑定着美国，在美国主导的印太战略框架下，日本被期待承担更多地区防务责任，特别是在抗衡中国海军力量方面发挥更大作用。长期以来，美国协防日本，但也希望日本自卫队能更主动地投入，反介入，区域拒止，战略遏制中国在西太平洋的扩张。所以日本此次刻意展示自卫队在反航母这一关键任务上的组织能力与出动规模，其实也是做给美国看，向盟友证明日本有意愿也有能力在必要时对中国航母采取行动。虽然出动的装备算不上顶尖，但日本空自能在短时间内集结一支中队，协同挂载实弹，组织多批次升空，完成整套流程，这本身就是对自卫队战备和执行力的演练与展示。美日安全同盟中，日本一直扮演盾的角色，防御为主，但现在日本也希望让美方看到自己可以在某些领域尝试扮演矛的角色，哪怕矛锋并不那么锋利，也表明了一种决心。值得一提的是，近日美军在西太平洋的航母存在出现了一个微妙的空窗期，常驻横须贺的美军航母正好离港维护，美第七舰队一度没有航母坐镇日本周边，这使得日方更有动力通过自家的军事行动来表现存在感，一方面填补美军兵力空缺，给国人吃定心丸，另一方面也是向美方宣示，在美军暂时不在场的情况下，日本愿意独挑大梁，撑起一片天。当然，美国对此也乐观其成，美军高层对中国雷达照射事件表示严重关切，但口头表态终究无法替代航母战斗群的实际存在。而日本此时跳出来练兵，某种程度上替盟友撑了场面。概而言之，这12架 F2 满挂飞弹的大动作，实际战略意义有限，宣示和警告的意义却十分明确。日本要让中国明白，即便技术上处于劣势，他也不会放任中国航母在眼皮底下肆意活动而毫无反应。这是一种 show of force， 力量展示，用行动划出一条非正式红线。毕竟在更大的图景中，日本担心的不仅是这一次辽宁号的远航，而是中国未来愈发频繁的远海常态化训练。日本军方研判，中国第2艘航母山东号已在台海活动，多艘航母的轮番出现将成为新常态。第3艘更大型的福建号正加紧海试，未来中国航母的数量和技术只会有增无减。此消彼长之下，日本唯有加紧备战，才能不在未来的西太平洋博弈中沦为看客。因此，我们看到日本近年来防务政策正发生历史性转变，防卫预算大幅提升，计划在未来数年将军费提高到 GDP 的 2%， 采购大量进攻型武器，例如决定向美国购买数百枚战斧、巡弋飞弹，并开发国产长程导弹。自卫队还重启了岛屿部队建设，在西南诸岛部署地对舰飞弹与防空飞弹部队，试图构筑一道岛链飞弹屏障，封锁宫古海峡等战略要道。一系列动作都表明，日本正逐步摆脱战后纯粹防御的束缚，寻求具备对周边威胁的反击能力。此次反航母演练正是在这个大战略下的一块拼图。未来一旦区域局势恶化，日本希望自身具备对中国舰队，特别是航母，发动预防性打击的能力，而不仅仅依赖美军。说到预防性打击，就不得不提日本军事行动中一个绕不开的阴影——偷袭的历史夙愿。细数近代史，日本的军事冒险几乎与偷袭二字如影随形。从16世纪末丰臣秀吉借道朝鲜突袭明军，19世纪末甲午战争魏宣而战，击沉清朝运兵船高升号，到20世纪初日俄战争偷袭旅顺港，再到1931年的918事变自行炸铁路嫁祸，和1937年的卢沟桥事变借士兵失踪开火，乃至震惊世界的1941年珍珠港偷袭过去400年间的6次重大战争冲突，日本无一不是以突然袭击揭开序幕。
其中3次直接针对中国，2次与中国利益密切相关，可谓周边大国无一幸免。这样的历史印记在亚洲国家记忆中挥之不去，也使得任何日本的军事举措都被放大审视。日本为何频繁采用偷袭战略？其背后有着深刻的地缘和战略考量。身为资源匮乏的岛国，面对体量更大的对手时，正面长期消耗往往难以为继，于是将赌注压在一次致命先手，希望通过出其不意的重创来扭转乾坤。为达此目的，日本往往在平时对对手施以虚弱与友好假象，降低对方戒心，一旦决定动手便雷霆万钧，孤注一掷。如今随着亚洲局势紧张升温，这种历史惯性是否又在酝酿新的爆发？高市早苗上台后频频抛出台海有事就是日本有事的强硬论调，自卫队官方媒体和宣传片也一改低调姿态，渲染战备氛围。从东京传出的某些声音，带着似曾相识的急躁与躁动，让邻国不禁警觉，历史的警钟是否再次敲响？一些中国军事评论员就直言，日本有过偷袭前科，如今公然以辽宁号为假想目标进行战术推演，恐怕心里也在盘算着不该有的念头，防人之心不可无。对于一个曾多次以出乎意料的方式发动战争的国家，邻国确实不能掉以轻心。然而必须指出，今日中国已非昔日中国，任何妄图复制历史上偷袭成功模式的企图，都面临着截然不同的环境和风险。随着科技发展和军力跃升，中国大陆已构建起全方位的立体监视与早期预警网络，从太空中的侦察卫星，到高空的空警系列预警机、长航时无人机，再到地面的远程对海美对空雷达站，交织成一道全天候、全覆盖的感知天罗地网，对周边敏感海空域实施24小时监控。任何大规模的兵力调动和异常行动，几乎都无法避开这双洞察秋毫的眼睛。也就是说，昭和时代那种长期隐蔽准备、突然一击得手的剧本，在现代信息战条件下已难上加难。一支12架战机的编队刚起飞没多久，就可能被对手的卫星、雷达捕捉到踪迹，想隐蔽到发射飞弹再被发现，几无可能。更重要的是，中国军队当前的远程精确打击能力，对于任何来犯者都构成强大的威慑。日本主要岛屿距离中国大陆沿海不过1-2千公里，完全在解放军中远程火力打击范围之内。近年来备受关注的东风系列弹道飞弹和高超音速武器，正是针对各种高价值目标而设计。一旦区域爆发军事冲突，东风导弹部队可以在冲突初期就对敌方基地、港口、指挥中枢等关键节点进行迅猛打击。对日本而言，这意味着如果轻率挑起战端，自身国土将立即面临首战及终战的严峻风险。战争一开始，家园就成了前线。中国解放军早已不是清末那种任人宰割的积弱之师，而是一支拥有现代化预警和打击体系的劲旅，从沿岸到远海都布满着中国的千里眼与长臂拳头，足以让任何偷袭阴谋胎死腹中。正如中国媒体强调的，今天的中国既有洞察秋毫的眼睛，也有瞬间抵达的铁拳，试图沿用昔日偷袭剧本，只会招致毁灭性反击。纵观本次事件，我们可以感受到东亚局势正进入一个空前危险的阶段。辽宁号硬闯与 F2 紧急升空，标志着中日军力在二战后首次如此直接地试探对方底线。辽宁号航母编队选择在敏感时刻驶向日本周边训练，又发生舰载机雷达锁定日机的惊险插曲。日本则以前所未有的规模进行反制演练，双方你来我往，都在擦枪走火的边缘徘徊。回想战后70多年，中日两国虽有领土争端和冷军对峙，但毕竟维持着不交火的底线。然而，这道底线如今变得前所未有的脆弱，一个误判，一丝鲁莽，都可能让局势失控，滑向无底深渊。设想如果当天歼 T-15 雷达锁定 F-15 时，日机飞行员误判为遭攻击而开火还击，或是 F-2 编队在演习中突然与中方战机发生接触，这场对峙就不再只是演习和外交抗议，而很可能演变为真枪实弹的武力冲突。值得庆幸的是，至少在目前，
双方都还保有一定的克制，也在努力维系沟通渠道。据报道，中日防务部门其实已经建立了直接热线，避免发生误判时可以及时沟通降温。在雷达照射事件后，日方虽未明言是否启用热线，但强调了防止意外冲突的重要性。未来此类危机恐怕不止一次，能否通过对话机制将其化解，对两国领导人都是巨大考验。毕竟中日经贸关系密切相依，都承受不起全面对抗的代价。然而，随着美中博弈加剧，台海局势紧张，日本已愈发将中国视为头号安全挑战，而中国对日本军事正常化和潜在介入台海也高度戒备。在这种结构性矛盾下，东亚的和平正变得日益脆弱。有人说，此次辽宁号与 F2 的对峙，是新冷战幽灵在亚洲徘徊的缩影大国之间不直接开战，但以军事秀肌肉来相互警告试探。也有人担心，这样的打擦边球迟早哪天会失控，引爆真实战火。一旦中日发生武装冲突，势必牵动美国履行日美安保条约义务，而整个亚太都将被卷入难以想象的战争灾难。尤其是目前台海局势紧绷，日本明言台湾有事等同日本有事，暗示一旦台海爆发冲突，自卫队很可能介入声援。中国对此视若红线，绝不容许。可以想见，钓鱼岛、日本称尖阁诸岛、台海都可能成为引燃中日大战的火药桶。辽宁号航母编队此次演训所在的海域距离钓鱼岛不远，而日本 F2 战机起飞的方向也正是朝向台湾与冲绳之间的菲律宾海。如果未来台海或东海任何一处爆发冲突，辽宁号们和 F2 们的对决或将真实上演。在硝烟真的笼罩天空之前，当下的每一次交锋都像是在做战争预演，也是在给彼此最后的警告与机会。这场12月惊魂最终有惊无险地落幕了。辽宁号在完成预定训练后，于12月中旬掉头离开日本周边海域返航。中日双方也各自按下了紧张态势的暂停键。然而，这次事件留下的余波却远未平息，日本朝野越发凝聚了对抗中国的共识。高市政府旋即宣布加速部署反舰飞弹和无人机，以强化西南防卫。中国方面则强硬表示将继续开展远海训练，不会因日本反对而却步，并警告日方谨言慎行，避免采取危险举动。国际媒体纷纷以东亚火药库来形容当前局势，担忧这片海域可能成为全球下一个冲突热点。历史告诉我们，战争往往源于误判和错估。当年珍珠港事件前，多少人也不相信日本真敢攻击美国，直到硝烟升起才追悔莫及。现如今，我们当然希望中日都能保持理性，不要滑向毁灭性的对决，但同时我们也必须面对现实，剑已出鞘，如何入鞘？区域局势的恶化有其内在逻辑，每一次你来我往的挑衅都在消磨着和平的空间。或许正因如此，世界各国才格外关注这一系列动态，生怕一时不慎便演变为21世纪亚洲的重大战事。在此紧要关头，也许唯一值得庆幸的是，中日双方还记得二战带来的苦痛，知道和平可贵。日本国内也并非铁板一块，反战舆论仍有力量。中国对日也保持着必要的克制与冷静，双方都清楚，中日一旦交火，将是灾难性的倒退。辽宁号硬闯日本事件虽然令人心惊，但它同时敲响了警钟，和平不是理所当然，必须小心维护。或许未来数月、数年内，我们还会见到类似的对峙场景，反复出现航母编队闯出岛链，战斗机紧急升空拦截，每一次都如走钢丝般惊险。但愿中日都能在悬崖边缘适时勒马，以对话管控分歧，避免旧恨未了又添新仇。二战结束已经80年，曾经的仇敌本该相逢一笑泯恩仇，携手合作。然而现实是残酷的，国力消长，战略利益交织，使得东亚难以完全摆脱力量对抗的宿命。辽宁号与 F2 的这场交锋，既是实力的对比，也是意志的较量。双方都在向对方亮出底牌，告诉对方自己不是软弱可欺。然而，真正高明的博弈或许不在战场，而在谈判桌上。希望北京与东京都能保持清醒，在展示实力的同时，也为和平留下余地。局势瞬间升级之后，
如何将之降温，考验着两国领导者的智慧。最后，不妨重温一句古训：前事不忘，后事之师。历史的伤痛应当成为鉴戒，而不是复仇的理由。愿中日双方汲取历史经验，慎终如始，在剑拔弩张之际依然牢记和平的重要。不论军备如何发展，态势如何紧张，只要尚未跨出开火的那一步，一切都有转圜的可能。世界期待看到的不是亚洲版的军备对抗恶性循环，而是两个伟大民族在理性中寻求新平衡的智慧。辽宁号硬闯日本事件暂告一段落，但它为我们敲响的警钟长鸣不息。和平确实来之不易，需以克制与对话维系。我们唯有拭目以待，期盼理性终能战胜冲动，让未来的东海与西太平洋上硝烟少于商船，怒吼少于歌声。